始我们来看到，在下午的时候，有一架美国空军 RC-135 电侦机在台湾北部防空识别区内巡逻的时候，就被目击的民众给拍下，也让美方在我方空域进行电侦任务的画面首度曝光。云层当中这一架飞机就是美国空军的 RC-135 电侦机，跟飞回台湾的民航机在彭佳屿北面的航路上以目视的距离交会。那根据了解，这个是美国军机例行区域的巡逻，为了要执行电子侦搜。而我国空军则表示，对于台海周边空域的状况都能够充分掌握，将持续的保持严密的警戒，确保空防安全。Hello， 我是庄慧琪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